今天天气上的最新动态。首先要告诉各位的是，强烈台风苏拉。好，苏拉呢，整个暴风圈现在已经开始慢慢脱离台湾陆地了，因此在昨天深夜11点30分，气象局已经解除了这个苏拉台风的陆上台风警报。目前我们来看到它的中心位置是在鹅銮鼻的西南西方大约280公里的海面上，正以每个小时9公里的速度持续向西北转西北西的方向来进行哦。近中心的最大风速16级风，瞬间最大阵风17级风以上。7级风的暴风圈半径有200公里，10级风则是有80公里。好，目前海上台风警报还在，因此包含在台湾海峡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航行还有作业的船只，务必还是要多加留意。不过呢，特别要提醒各位，海警的部分很可能最快在9月1号才会解除。但是呢，虽然陆警的部分已经解除了，不过这个外围环流的部分依旧是携带不少的雨势。所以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各个沿海还有澎湖、金门、马祖都会有长浪发生的可能性。恒春半岛还有南部的沿海预估会有4米以上的浪高。好，另外也会有强风，恒春半岛、小琉球跟马祖很容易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。台东、兰屿、绿岛还有新竹以北的沿海空旷地带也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。提醒大家，海边活动还是要多加注意安全。好，另外一个雨势的部分呢，由于刚好适逢年度大潮，因此沿海低洼地区也必须要特别留意海水倒灌、跟积水还有淹水的状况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来看到整个目前在太平洋上，有人说是3台并存，呈现一个天气上萨卡都的状况。好，苏拉台风的暴风圈呢，现在已经脱离台湾陆地了，当然逐渐远离台湾。但是我们来看到这个第11号轻度台风海葵，它现在持续向西北方向移动。好，未来会朝着琉球群岛的方向前进。预估呢，它未来的路径不确定性比较高，对于台湾的天气影响还必须要再观察。当然，到了周5、周6的时候呢，它的地方会来到台湾的这个东北方的近海，到时候呢，苏拉台风也会来到台湾的西南方的近海，因此可以看得出来，台湾就会处在苏拉跟海葵中间。好，同时受到两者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各地到时候也是会出现雨势的。好，另外一个还有一个台风，就是这个轻度台风红叶，这个是在昨天晚间生成的。它由于距离台湾非常的遥远哦，因此对于台湾是没有直接的影响。但是现在后续所要观察的就是，它在整个前进的过程当中，会不会因此挤压到海葵台风，就使得海葵台风再往台湾靠近一点点，导致它的暴风圈会扫过台湾北部的陆地呢？这个部分呢，恐怕就必须要持续观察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到这个卫星云图的部分呢，今天其实还是持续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因此雨的部分还是会有的，大部分集中在花东地区跟南部山区，很可能会有局部大雨或是豪雨发生的可能性。好，但是呢，在今天天气状况依旧是呈现两样情的部分，东半部容易下雨，西半部则是高温炎热的天气，因此呢，大家还是务必要多留意。大雨特报在今天所发布的范围，豪雨特报范围，屏东县跟台东县。大雨特报则包含了宜兰、花莲，另外就是在新北市的山区，也务必要多加留意。好，刚刚有特别说到了这个高温的部分呢，我们要告诉大家，西半部在今天其实都是蛮热的，尤其是昨天苗栗头份，您知道吗？标出的是40.5度的高温呢，这个部分是测站最高温，同时也创下历史纪录。好，在今天同样也是如此，橙色灯号的范围包含了桃园、新竹跟苗栗，黄色灯号新竹市跟台中市。好，这几个地方在今天都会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，尤其是苗栗这个地方，很可能高温一口气会再度飙高到38度。因此呢，大家务必还是要多加留意。中午前后紫外线比较强，好，如果外出用餐的话呢，记得还是要做好防晒工作，同时也要多喝一点水，以免会出现热伤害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未来这个降雨趋势哦。今天礼拜4依旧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您可以看到雨势还是有的，大部分呢比较剧烈，会集中在恒春半岛跟台东。
周五、周六台风外围环流依旧是持续影响台湾，因此全台各地的降雨还是有的。好，但是气象局特别提醒大家，周五之后降雨的趋势是变动比较大。这个部分呢，主要就是还要受到后续台风他们的路径再来观察。但是无论如何，受到低压带的影响，其实呢，天气不稳定的状况将会一直持续到下个星期。这个部分呢，提醒大家多加留意喽。最后来看到今天的天气小叮咛了。今天下雨的热区集中在花东还有南部地区，西半部则是高温炎热的天气状况，大家务必要多加留意。以上呢就是这个小时的气象资讯，提供给各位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镜头转到南台湾去哦。恒春半岛目前的状况是如何呢？风雨已经开始趋缓了，在垦丁南湾的现场最新状况，要连线给记者汪书宏。好的，主播，各位观众，目前我们所在的地方呢是垦丁的南湾沙滩。目前呢，从远方看过去，整个海浪呢还是一波一波的打过来，浪高大概是2米到3米左右。而由于呢，现在目前是刚满潮，逐渐要退潮的时间，因此呢，海浪是整个打到沙滩，甚至大一点的时候会直接打上岸。可以说，如果太靠近的话，是十分危险的。那由于呢，整个台风呢，在昨天晚间11点半的时候已经解除了陆上的台风警报，也就是说呢，苏拉台风的暴风圈已经远离了整个恒春半岛，也因此呢，在风势跟雨量上面呢，都是持续在减弱当中的。但是从晚间的时候，深夜一直到清晨，整个恒春地方的雨量呢是有下一下停下，下一下停下，是一阵子，也可以说呢，受到台风影响是逐渐在减弱当中。但是呢，因为海上台风警报还没有解除，因此呢，南湾还是处于整个沙滩封闭的状况。以上是来自垦丁现场情形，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吃了2、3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。睡得好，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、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，有额外的折扣。